今天吃个大血肠，粉丝、鸡蛋、血肠。妈，血肠好像让我煮老了。这血肠好像让我。特别香血肠，就是让我给煮老了。我下锅，忘记管它了，煮老了。等我一下啊。
下口嗦粉。这身上让我煮老了，有点咬不动。你们要是吃的话，不要煮那么老啊，一定要看时间，我忘记了。爱你们哟，喜欢的双击。